哎，大家好，我是劳博士哈。今天呢是美东时间的2021年10月11号下午的3点32分。今天呢给大家录一段视频，讲一讲这个如何将资产提到 Hurricane Swap 飓风交易所来挖矿 HCT 它的平台币希望大家喜欢。那么开始之前呢，还是做个免责声明。本人在 YouTube 社区发表的所有的资料言论仅代表个人观点，不构成任何投资或者法律建议。投资有风险，入市需谨慎。金融投资技巧是综合素质的体现，需要长时间的经验积累，不要相信一夜暴富啊。好，现在我们开始啊。那首先呢，就是说你要先下载它的这个第4代的公链，叫 Avalanche 这个协议哈。那如何在手机里面配置呢？那么我们一般呢是建议用 TP 钱包那如果你的 TP 钱包呢是更新到了最新版本呢，它是自带了这个 Avalanche 组网的你只要把它找出来就行了。那如果你的版本较旧呢，你可以添加手动添加。那么你进了一个主页以后呢，你点这个钱包点这个钱包这个红框。然后呢，再点添加自定义网络你下拉到最后有个自定义网络添加自定义网络。然后呢，它会要求你填写东西，网络名称、节点的链接 RPC， 还有 Chain ID， 还有默认代币符号，还有区块链浏览器。那么大家呢就把这个信息呢把它填到这个空格里面填完了之后呢就保存。那就可以了就可以把这个网络加在里头那对于旧版本来讲呢，你是需要手动填写的；对于新版本呢，它就自己带了那么你就有了这个协议了在 TP 钱包的最新版本里。那如果你是在电脑上呢，你需要创建 MetaMask 小狐狸钱包那我个人呢是倾向于这种方式，因为这个小狐狸钱包呢，在所有的 DeFi 项目里面都要用到因为你光拿一个手机 TP 钱包呢，很多功能是没有的，也很不方便操作所以大家做投资理财呢，不要省这个钱先买一台电脑，你买个笔记本电脑也可以买个台式机也可以那么首先呢，你在电脑上呢要下载谷歌浏览器，叫 Google Chrome 这个应该是大家都会用的那么到这个浏览器的主页呢，你输入这个地址 metamask.io 然后选择 Install MetaMask to Chrome 然后呢就会把这个 MetaMask 这个插件，它是一个浏览器插件，可以安装到这个Chrome 浏览器上点添加至 Chrome 然后呢你就打开，那打开以后呢，它就是如果你没有密码呢，第一次使用呢，你就要点这个是的，立即开始设置创建钱包然后呢，进入这个界面以后呢，你就设一个密码然后点创建钱包就可以了然后创建完了以后呢，它有一个私钥和助记忆词，那么你要先点击这个记住你的私钥，然后呢再记住你的这个叫做私密备份密语，其实就是助记忆词最好这个呢先截图，然后再写在纸上这个就叫永久保存。这个密码如果丢了的话，你的资产就被丢了好，那么你安装好了这个谷歌浏览器和这个 MetaMask 就可以操作了以后所有的项目都可以用 MetaMask 来进行操作好，那么第一件事呢， MetaMask 里面呢是没有自带这个AVAC 的 C 链的是要手动添加那么具体怎么操作呢？就是说第一呢，你点开这个以太坊Ethereum 主网络点开以后呢，你就点这个自定义 RPC 它最后一个叫自定义 RPC， 然后它这里就会出来一个窗口，就跟刚刚一样输入网络名称、节点链接和链的 ID、默认符号、区块链浏览器，把这些信息放到里面了然后呢，下一步呢就是将资产提到这个 Hurricane Swap 进行挖矿有3种方法第一个呢是在中心化的交易所，像抹茶、中币购买 HCT，然后呢去提到这个 C 链钱包小狐狸钱包去挖矿
第二个方法呢是提到 AVAX 啊，提到 C 链钱包也是用小狐狸比较好哈。第三种方法呢，它有的交易所比较差劲呢，它不支持 C 链，那么你呢就先把这个 AVAX 提到 X 链钱包，然后再转化成 C 链，这个就很麻烦，我就不想讲了哈。一般不要用这个，要不就是在中心化钱包里面买 HCT， 要不就是买 AVAX。那么我个人呢是建议买 AVAX 哈，因为这个呢是一个汽油费哈。如果你光买 HCT 呢，你还是需要买 AVAX 啊，因为你光有HCT， 它是链是不能转移的哈，它没有汽油费，所以你如果光买 HCT 的话，你同样要买少量的 AVAX 哈，一般买一个或者半个就够了哈，不需要买很多哈。但是你如果全部买 AVAX 呢，就不用担心哈，因为你提币的时候只要留一点出来当汽油费就够了哈，这个随便你哈，想买哪个都可以哈。那么我个人呢是建议买这个 AVAX 哈。好，买好了以后呢，你就点提币，那么提币呢就提到你的小狐狸钱包上面哈，它这里有一个地址，你就把它提到这个钱包里哈。那么下一步呢就是质押挖矿了哈。那么刚刚讲了，你也可以用手机使用。那手机呢，你可以用 TP 钱包哈。那么我建议呢，你是访问它的挖矿的网站，叫做 farm.hurricaneswap.com 啊，这个是挖矿的网站。如果你直接点它的主网呢，它有的时候上不去哈。你在 TP 钱包里面有个 DApps 哈，你可以进入它的这个交易所哈，直接输入它的网址就可以。但是它有的时候这个访问量大，它进不去。那么你最方便的就是直接输入它的挖矿的网址哈 ，farm.hurricaneswap.com 哈。但是用手机呢也是可以用的，但是不太好用哈，而且我不建议用哈，大家还是在电脑上用小狐狸钱包更操作更方便哈，功能更强大啊。好，那么我们说了，如果用电脑的话呢，用小狐狸钱包呢，你就直接访问它的网站啊。那么它的网站呢，你可以进入它的挖矿的这个界面呢，你可以看到它有很多种交易对，有 HCT 跟 QI 跟 WAVAX， 还有 Link、AAVE， 还有比特币，还有 USDT 哈。那么我们看到了它的这个回报率呢，都是2000多哈，非常可怕哈。就是比如说你投资1块钱，假如这个维持它的回报率不变的话，你年初投1块钱，年末就有26块钱啊，有这么高的回报率哈，所以挖头矿呢是很香的哈。那么具体选哪个呢，都随便你哈。那么我个人呢是选的是 HCT 对 USDT， 因为是个稳定币嘛，它的价格呢比较稳定哈，用这个，它现在的年回报率呢也有2000多哈，非常的好啊。好，那么你质押挖矿呢有2种形式，一个是单币质押挖矿，就是买入 HCT 然后用来挖 HCT 哈。那么单币呢，它的回报率呢现在是1000%左右哈。那么第一步呢，你是要把它 enable， 就是使它激活哈。那么第二步呢，你就是存入你的 HCT 哈，叫 stack 存币生息哈，要做这么2步就可以了哈。然后就把你小狐狸钱包里的 HCT 转到这个网站去挖矿啊。那么双币质押呢就更复杂一点，但是它的投资回报率呢也更高一点哈。那么首先呢，你是要买这个不同的币种，你点这个左上角的 Swap 哈，进入这个界面。然后呢，你可以用你刚刚买到的 AVAX 或者是 HCT 去兑换其他的币种啊。你需要2个币才能够挖矿哈，1个币是挖不了的。那么你需要至少是2个币种哈。那么具体选哪个呢？无所谓。那我个人呢是用的是 HCT 和 USDT 啊。那么在右边呢，你买好了以后呢，你就要再增加它的流动性，就把这个交易对呢给它加到里头啊。你看它这里用的是 USDT 跟 AVAX 哈，当然你也可以加别的哈。增加它的矿池的流动性，形成一个 LP 啊。好，那么你增加它的流动性以后呢，你记住它加的时候呢，必须是等值的哈。比如说 HCT 的币价和 USDT 是不一样的，所以它的数量也是不一样的。但一个总的原则呢是这2个币种
不管数量是多少，币价是多少，它的乘积是一样的哈，就是说它的总的值是一样多的钱哈，然后才能够形成一个交易对啊。那么同样你弄好了之后呢，你要先激活 enable， 然后再质押就可以挖矿了啊。那么最后呢，我们可以看到，你质押之后呢，它会问你要多少的质押多少，你可以选择质押一小部分或者全部质押哈。我一般都是全部质押 maximal， 然后点 confirm 再确定哈。那你也可以增加它的流动性或者减少它的流动性。你可以，你如果缺钱呢，你可以减少；你如果钱多又有新的钱呢，你可以增加。所以它这里有个 add 就是增加 ，remove 就是减少啊。然后呢，这里呢是你每天的或者是每1分钟的收益都是不断的增加的哈。然后你想收获呢，就点 harvest 就是收割哈。那么我个人呢是建议你为了收益最大化呢，你是可以选择每周或者每个月来复投哈，因为它每分钟都有收益，对吧？然后你要复投呢，你就要把你的收益就是平台币HCTB 把它收割下来哈，点 harvest。然后呢，收割下来，比如说你有100个币，那么用50个呢去兑换成别的币种，比如 USDT 哈，然后剩下的一半呢就是50个呢，就跟它又形成一个新的交易对哈，又形成一个新的 LP， 然后再重新加入这个矿池去挖矿哈，就是每周或者每月去复投，当然你也可以每天哈，但是这个就工作量比较大，而且也没有太大意义哈，就是说因为你还要手续费什么的嘛。所以你一般也不用每天，一般是每周或者每个月复投一次就可以了哈。那么长期来看呢，你的收益呢会非常的可观哈。大家可以，这个呢就是说，对于你不愿意去发展团队的人，用这种方法赚钱就很好哈，因为这个也没有推广哈，就是自己玩自己的哈。而且它这么高的年回报率，1000多、2000多的回报率，要发财呢也是很容易的哈。另外它的币价呢现在很低，大概是0.2美金一个。那么我相信它长期来看肯定是上涨的哈，1年以后它可能要涨到2块钱美金一个，那么你的资产就会翻了10倍哈，再加上再挖矿每日复投，那么你的资产可能就会1年以后到达100倍哈，所以呢是非常的赚钱的哈。好，那么我们呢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哈，谢谢大家，我是劳博士。